去保养厂保养车子，就不要只跟师傅说我只要机油换一换就好，因为毕竟有很多东西其实是当下检查出来的结果。你看这个刹车油，它已经亮到红灯了，那代表它里面的含水量其实是很高的。含水量高的话，在你车子行驶刹车热了之后，其实水是会蒸发，会完全影响到你的刹车油的密度，你的刹车力道就会不够。其实这是有危险性的。一个刹不住就直接去了，刹不住倒还不至于啦，但是遇到紧急状况，你要重踩的那一下可能会有影响。那这个是很必须要检查的。对啊，我们找一瓶新的刹车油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笔，这是新的刹车油，它是不会往上跑。我这边写个 OK。对，所以那个油基本上就是有点快不行了。对，那我去保养的时候，我要怎么跟师傅讲啊？我也没有这些东西啊。那你就来找我啊，我会帮你检查，告诉你为什么啊。我们有设备可以检查，我们也会让你知道说为什么要更换，不会只是说这个要换那个要换，结果花了一堆东西你也不知道为什么要换。日系车维修找赖老板。